医生会让一个微型机器人沿着导管向上滑动，进入你的膀胱，然后通过体外磁铁引导它在体内移动，直到抵达肾结石所在的位置。到位后，机器人会释放特殊酶，降低结石周围区域的酸性，使其逐渐溶解，直至大部分分解，从而让结石无痛苦地排出体外。另外，写粉笔字时，如果用力按压，虽然字迹会更清晰，但不仅会让双手沾满粉尘，还可能直接按断粉笔。正因如此，教授们曾对哈罗墨粉笔情有独钟。这种粉笔书写时极为顺滑，即便用力书写也不易折断。更妙的是，制造商在粉笔表面浸涂了特殊涂层，彻底解决了粉尘沾手的烦恼。全球数学家们一度为之痴迷。当生产公司最终停业时，他们竟成箱的囤积，甚至形成了类似地下交易的组织，互相倒卖。不过好消息是，该粉笔的配方已被另一家公司收购，如今数学家们终于可以按需随时购买了。